胡歌和彭于晏笑中的那么好吗？仗剑红尘已失边，有酒瓶不上青天，有心戏逗弄日月，醉卧云端笑人间。说起彭胡安，我想没几个人会没听过，这也很直接地显现了胡歌和彭于晏的交情匪浅。但事实真的如我们所想吗？说起现如今电视圈和电影圈两位最红的演技派男神，我想很多人会说除了胡歌和彭于晏还有谁站出来保证不打死他，哈哈。毫无疑问，他俩是当今大小荧幕最具代表性的人物，颜值、演技、人品都在线，曾一起合作过《仙剑奇侠传》和《少年杨家将》，而后的交集其实并不是很多啊，并取得了很大的成绩。孤独二人应该还是好朋友，不过还是小红花。